唐国公是武将，自然不是吃素的，加上府里也是有护卫的，很快就发现了出现的黑衣人。刚刚出手几个回合，对方就拿出了身份腰牌。唐国公见到，自然知道是谁了，于是对着众位护卫挥了挥手。国公府的护卫纷纷都退到了一边，就看到几个黑衣人出现在唐之灵和沈飞的房间。俩人直接被点了昏睡的穴位，一点察觉都没有。小福宝被黑衣人抱了起来，他被人挪动也醒了过来。黑衣人以为小婴儿看到自己会大哭出来，谁知道他只是淡淡的扫视了他一眼，就从容地躺在他怀里，一点挣扎和哭闹都没有出现。黑衣人愣了一下之后，就直接抱着小福宝离开了。1刻钟之后，黑衣人带着小福宝出现在了皇上的太极宫。陛下，孩子带过来了。把孩子带过来吧。冯宝小心地抱着小福宝，直接送到了文德帝眼前。文德帝看到小福宝之后，也是吃了一惊，这长得也太像了。文德帝接过小福宝，高高的举起，眼睛和小福宝对视着。小福宝并不害怕文德帝，也没有哭闹，直直地看着他。文德帝好似是看到了过去的父皇一样，虽然先皇早早的就立他当了太子，但是也没有放弃培养其他的兄弟。正是先皇的纵容，才让文德帝对于几个封地的皇子有所忌惮，这都是先皇给他留下的烂摊子。如今再看到和先皇长得一样的小孩，文德帝下意识的想法是除掉他。如果这个孩子长得像先祖，那没有关系，过去好几代了也没事了，众位朝臣也不会记得他这个小孩。可是他才登基不到1年呀，皇位还没坐稳当呢，就来了一个小太上皇。这文武百官可都知道太上皇长什么样呢？要是这孩子在皇城长大，可就太显眼了些，会不会有人说先皇转世？皇上眼中的杀意太过明显，小福宝也感受到了，他也眯起双眼，被人直接掐着手臂也是很不舒服的。2只小脚直接蹬了2下，小鸡鸡对着皇上一泡尿直接呲了过去。陛下，这小子尿了，快把他给老奴吧。皇上看到胸前的污渍，再对上小福宝一脸无辜的眼神，脑子终于清明一些。这就是个小婴儿，还是个只会拉屎放屁的小孩，自己真是太多虑了。文德帝想到自己的年纪，又是名正言顺的继位，又有什么不放心的呢？他才几个月大，等到他长大成人，自己已经50多岁了，害怕一个什么都不懂的小婴儿，太过荒诞了。心里放下了这个忌惮，再看小福宝这孩子，也觉得挺有意思的。来人，准备沐浴，再拿来一身干净的衣服过来，还有也拿一件小孩的衣服过来。是，陛下。太监离开之后，皇上也不嫌弃脏了，直接把小福宝抱在了怀里，捏了一下他的小脸蛋。小福宝并没有哭，而是伸出小胖手，直接薅住了皇上的脑袋。哎，你这小子！小福宝的手劲儿不小，皇上把头发解救出来的时候，小手里还有几根头发。皇上想要责罚，可是这就是个小不点儿，什么也不懂，还很无辜地看着你，特别是对上那一张脸，话到嘴边又咽了下去。这脾气还挺大呀。皇上的心里很微妙，面对着一个和父皇长得很像的小孩，他也是动不了手的。毕竟他小时候也是很敬仰父皇的，也和兄弟争过宠。陛下，衣服带过来了。皇上看到小婴儿的衣服，又想到了这孩子是偷过来的，于是放弃了给小福宝换衣服的想法。来人呐，把这小子送回去吧。是，陛下。唐之灵，我怎么感觉脖子这么难受呢？是不是睡落枕了？我也不舒服，要不要去找宋燕，让她帮我们看看？沈飞摇头，说实话，他不太信任宋燕的医术。这时候，小福宝也醒了，直接对上了沈飞的视线。沈飞看到小福宝的小手里还攥着几根头发，就看向唐之灵。唐之灵，小福宝又薅你头发了？仔仔，你这个习惯可不好啊。唐之灵试着把小福宝的手打开，想把头发扔了，可是小福宝很固执，对着唐之灵大声的啊啊几声，还用另一边的小手扒了唐之灵。这小子是怎么了？怎么一早就发脾气？小福宝也不看唐之灵，就伸着小手指着沈飞。
沈飞也好奇仔仔是什么意思，于是挪了过去。小福宝对着沈飞的手，把头发给了沈飞。沈飞嫌弃地看了一眼，然后直接把头发扔到了地上。他还特意地看了一眼唐之灵的头，这家伙昨日回来好像没洗头吧。小福宝瞪大了眼睛看着沈飞的动作，也立即不干了，对着沈飞啊啊啊地叫，一边叫唤还一边比划自己的脑袋。你老实一点儿，真是越大心眼就越多了。沈飞抱着小福宝给李嬷嬷送了过去。小福宝离开房间的时候，还扭头看了一眼地上的头发，小嘴儿又叹了一口气。沈飞此时并不知道这几根头发的重要性，等他以后知道的时候，真是肠子都要悔青了。毕竟皇上的头还真不是谁都能碰的，一个弄不好就是杀头的大罪。沈飞刚梳妆打扮好，就听到丫鬟的禀报：三少夫人，国公夫人病了，需要3位少夫人过去侍疾。侍疾？生病可以找大夫呀，找他去，病又不能好。我陪你一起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就行。你今日休息，正好可以歇歇。哦，还有，看着点小福宝，我觉得这小子不太正常，从今早开始，这小脾气就大了。好，那你去吧，我好好看着儿子。沈飞带着自己的2个丫鬟采薇和采莲一起来的。到了唐夫人的院子之后，发现世子夫人和2少夫人都已经到了。给母亲请安，听说您生病了。3少夫人，夫人这是头疾犯了，所以才叫你们几位少夫人过来侍疾。母亲，还有几日就是新年了，这府里的大小事务由谁来主持呢？唐夫人的脸色一僵，该死的，这老大媳妇难道是要想掌家权吗？真是该死，老大媳妇竟然打着这个算盘。这府里的事情自有管事和婆子负责，到时候有问题的地方还是能报到夫人这里的。真是小家子气，就连身体有病了还不放权。唐夫人已经看出了世子夫人的小心思，又看了一眼房妈妈。房妈妈立即会意，那这几日就有劳3位夫人在这里轮流侍疾了。母亲，真不是儿媳不想照顾母亲，只是二爷那里还需要儿媳照顾，恐怕儿媳还要多抽出时间照顾二爷。唐夫人暗恨，都是狐妹子，当初还不如把婉儿嫁给老二当正妻呢，在这几个儿媳妇中还能有个帮手。老二媳妇，你不必担心，我已经选好了人，现在应该已经送到各个房里，到时候他们会替你们照顾几位公子的，你们不必担心。母亲，这不知道是什么人啊，能让母亲这么费心？这就不用你们操心了，你们只管在这里照顾我就好。世子夫人没有借口，只能答应，谁让被一个孝字压着呢？是，母亲。2少夫人拿唐之义说事，也被怼了回去。现在婆母不仅要拿捏他们，还直接给二爷后院送人，真是要气炸了。可是看到世子夫人也都没有说话，她也只能咬牙忍了，谁让她的肚子不争气呢？沈飞看到唐夫人说了这么一大段话，气都不带喘的，就知道这老婆子是故意的。沈飞原本是在一边看戏，就发现2少夫人一直往他这看。二嫂，你看我干啥？老三媳妇还真是个棒槌啊！没什么，就是好奇3弟妹有没有想说的。沈飞算是看出来了，这个二嫂想要他当出头鸟啊，他才不傻呢。没有啊，就是不知道房妈妈你说的轮流侍疾是怎么安排的。3少夫人不用着急，你们3位夫人轮流来，每人每2个时辰换一班吧。房妈妈，那从谁先开始呢？那不如就先从3少夫人开始吧，这剩下的2位夫人可以先到旁边的厢房休息。沈飞挑了挑眉，这还包住宿啊？这老婆子到底打着什么算盘呢？好呀，没问题。世子夫人和2少夫人见到沈飞这么天真，也是很无语，他们都存了看好戏的心态，等着看沈飞的热闹。于是世子夫人和2少夫人先后离开了唐夫人的房间，只留下沈飞和2个丫鬟采薇和采莲。3少夫人，夫人的头疼，还需要你来给夫人按摩一下。采薇，你快去给夫人按一按，就像你平时那样的手法就行。
哎，三少夫人，为了表示您的孝心，还需要您亲自上手才行啊。我就不是伺候人的料，那样的活儿我做不来。采薇丫鬟做得好，让她来就行了。三少夫人还真是个懒的，刚才高看她了。三少夫人是什么意思？难道我天生就是伺候人的命？等我有一天翻身了，一定要给她好看。这死丫头也是个内里藏奸的。采薇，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动手？耽误了母亲的病怎么好？还不过去？采薇看了一眼沈妃之后，才慢慢的上前，小心的给唐夫人按摩。那个三少夫人，您来伺候夫人用药吧。采莲，你去伺候夫人喝药。沈氏，你是什么意思？让你来市集，你就是这么照顾病人的吗？母亲，您这声音还真是响亮，我都好奇您都生病了还这么有力气。哎，三少夫人，这就是您的不对了，您竟然还敢顶撞夫人。我有吗？我哪句说错了？三少夫人，这夫人只是想让您亲自喂药，就这么难吗？难？方妈妈，我很好奇，我端过去的药送进母亲嘴里就是神药了吗？为什么一定要我喂药？这么多丫鬟仆妇呢？三少夫人，你就一点孝心都没有吗？夫人可是三公子的嫡母啊。我知道呀，我这不是答应了来市集吗？要不然我坐在这干什么？早回去补觉去了。唐夫人也是没想到这小妮子这么难缠，她想到既然硬的不行，那就来个软的，兴许这丫头吃软不吃硬呢。唉，罢了，我也是命苦，有了儿媳妇，生病了还没有人照顾。老三媳妇，你要是不愿意照顾我，就回去吧。沈妃听到唐夫人这么说，脸上露出了大大的笑容，直接抬起屁股站了起来。多谢母亲，既然这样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母亲身体有病，还是好好养着，也要找大夫好好的瞧一瞧，可不要讳疾忌医呀。采薇、采莲，咱们走吧。唐夫人傻眼了，没想到沈妃会直接借坡下驴。这死丫头是个硬心肠啊，她是软硬都不吃啊。沈妃和房妈妈的声音让在隔壁屋子休息的两人都呆愣住了，他们也是没想到沈妃会这么勇猛，而且还能这么快就脱身了。这个三弟妹人还挺不错的。大嫂，三弟妹是解脱了，那咱们俩怎么办？哎呀，三弟妹还真是个妙人呢。那既然她给咱们开了个好头，那咱们也这样做吧。那些伺候人的活本来就是丫鬟婆子们做得好，为什么要咱们亲自动手？好的，大嫂，我都听你的。二弟妹这个人还真是让人喜欢不起来，还不如三弟妹顺眼呢。唐夫人在沈妃离开之后就气不顺，其他的丫鬟直接就被撵出去了。夫人，这隔壁还有2位少夫人呢。唐夫人忍了忍，还是有些不甘心。算了，以后再收拾那个小妮子和那个小崽子。沈妃溜溜达达地返回自己的院子，唐之玲都收拾妥当，打算带着小福宝出门转一圈呢。你怎么这个时候就回来了？母亲说让我先回来，不用伺候她了，我就回来了。对了，你们俩这是要干什么去啊？我打算出门转转，看看能不能碰到我的幕僚。唐之玲，你傻不傻呀？这幕僚还能从天而降呀？唐之玲就是逗沈妃呢。那也不能只在家里等着呀。你该不会是想出去玩吧？我也要去。那走吧，咱们一家3口出门。等一等我，我去换一身衣服。唐之玲，你今日想要去哪里来着？我听说平康坊会有诗会，咱们过去瞧瞧吧。你就想去那里找你的幕僚？那总要去问问吧。能参加诗会的人，应该也是在文学上有些造诣的。怎么，你不赞同吗？没有，咱们去看看吧。我来了这么久，还没看过诗会呢。三公子和三少夫人还真相配啊，都不是个拿事的主子。武丹的内心有些纠结，到底要不要把昨日的事情告诉三公子？毕竟福宝小少爷被人抱走过，还是在半夜的时候，而且国公爷爷在场，那些人的腰牌他也看到过，那是大内护卫的腰牌。武丹的内心有些煎熬，看到车上毫无所觉的一家3口，武丹的心里很是挣扎。
才想到了自己的身份，武丹觉得自己要找个机会给公子提个醒。不过福宝少爷能好好的回来，说明危机已经过去了吧。哇，唐之灵，平康坊还真是热闹呀，这里是干什么的？咱们快走吧，诗会不是在这里的，往前才是。唐之灵快速地拉着沈飞离开这一段的路程。沈飞看到了几个打扮明艳的女子，也有了猜测，这里应该是教坊歌妓的居住之地。沈飞跟着唐之灵走了一段路，才感慨道：唐之灵，还是你们本地人会玩，知道哪里有热闹。我平时可是不来的。哎，我觉得这里不错，你不来我来。沈飞哈哈大笑，他正无聊呢，好不容易找到个好玩的地方，以后要常来的。唐之灵看到沈飞兴致勃勃的，也来了兴致，嘴角轻轻的翘起。他觉得认识沈飞之后，日子过得都开怀不已，不像过去那样没有盼头。他现在身体好了，可以做很多事，也有了需要保护的人。唐之灵，这诗会一般都在哪里举行呀？欧阳，你去打听一下看看。谁知道这时候，小福宝对着唐之灵啊啊几声，还伸出小手往旁边一指：你个小人精，你知道什么呀？就瞎指路。罢了，时间也充足，就去这小子指的地方看看吧。于是他抱着小福宝率先走了过去。沈飞没有办法，只能是跟上父子两人。唐志轩，你看那是不是你家三弟呀？还真是他。唐志轩，你这个弟弟还真逗，带过来的拖油瓶还这么宝贝，太有意思了。是呀，姐夫，这唐之灵该不会是知道自己生不出来，才对那女人带来的孩子视如己出的吧？啊？唐世子的脸色并不好看，因为他的小舅子也说中了他的痛处。多年无子的他，最恨的就是别人拿孩子说事。唐志轩，咱们要不要跟过去看看他们去了哪儿？好，咱们也过去看看。沈飞来到诗会的时候还真是很惊讶了，他们根据小福宝的指引，竟然真的找到了地方。唐之灵，你说神奇不神奇？这小子竟然真的蒙对了。娘的乖儿子呀，真是个小天才。小福宝抹了一把脸，把沈飞的口水擦掉。哎呀，你这小子是嫌弃你娘我了？不行，还得再给你盖几个章才行。于是对着小福宝的小脸蛋儿左右两边都亲了好几下。看你还擦不擦了。小福宝长得胖乎乎的，小脸蛋儿弹性十足，真的很好亲。哎呀，沈飞，不要逗他了，要是哭了你哄吧。仔仔别哭啊，我不逗你了。小福宝皱着小脸儿，确实没有哭的打算，他只是很无奈罢了。这时候，一个学子打扮的年轻男子来到诗会门口，就看到一家三口的戏闹，脸色铁青。沈飞转过头，看到对面的男子，也是一脸惊讶。沈飞没想到会在这里看到他。唐之灵察觉到沈飞的怔愣，转过头看过去，就看到了一个学子打扮的书生。哎，这是何人？你认得吗？无关紧要的人罢了。年轻男子听到沈飞这样说，脸色更臭了。林雨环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孙梦夏，如今他竟然还成亲了。他们林家回到长安之后就一直很低调，好在林家在长安城还有姻亲在他们的帮助下，日子过得也算安稳。林家从前是书香门第，林雨环更是读书的料子，于是在外祖家的帮助下也进了书院。林雨环的外祖家正是御史大夫陈宜年，从三品的官职，在京中也是个狠角色，毕竟能当御史的人嘴皮子都很厉害的。林雨环如今有了陈家的帮助，也很快入学，争取参加明年童生考试。林雨环看到沈飞三人，又听到沈飞这么说，重重的哼了一声，直接越过这三人走了进去。真好吃，这家店不错，以后可以常来。小福宝看到沈飞吃糕点，就伸出小舌头，还用舌头舔嘴唇，一看就知道是馋了。唐之灵抱着孩子，不知道小福宝是啥样。沈飞看个清清楚楚，他故意逗小福宝，咀嚼的声音更大了。太好吃了。小福宝也不哭，就是眼睛直勾勾地盯着沈飞，小嘴里分泌出来的唾液顺着嘴巴流了出来，直接滴落在唐之灵的手上。
唐之灵一低头就看到了流着哈喇子、满眼渴望的小福宝。喂，我说你够了啊，不要再馋仔仔了，你就不能不对着他吃吗？唐之灵，你不觉得很好玩吗？仔仔太逗了。在隔壁一直盯着沈飞一家3口的人也是很无语。这妇人不仅无理，竟然还如此气人。他真怕那小婴儿在这里哇哇大哭起来。可是那小孩子也只是满眼委屈地控诉那妇人，就是一声都没哭，也是神奇。很快，小二哥就把糖水端了上来。唐之灵，你喂给仔仔喝吧。唐之灵很细心，端起碗喂给小福宝。小福宝看了一眼糕点之后，直接开始喝起糖水来。姐夫，这女人长得也不怎么好看呀，怎么能让唐老三对她这么好呀？凭良心讲，那妇人的样貌还是不错，看着就是个柔弱的妇人。唐老三也是有福气了。哎呀，就算长得好看，这身世不行。哎呀，我看唐老三呀就是傻了，才找了这么一个女人，一点帮扶都没有。等以后唐家分家了，我看唐老三要怎么生活。哼，瞎说什么呢？唐国公的身体好着呢，怎么会轻易的分家呀？这时候都讲究家大业大，一般只要老人不死，就很少会分家的。哎，姐夫，你听我说呀，我不是那个意思啊。没事，不必解释。唐之轩此时却是紧紧地瞪着小福宝和唐之灵2人。他从前也没有多注意小福宝，也只是见过他一面。现在他被唐之灵抱在怀里，2人的脸又挨得极近。唐之轩发现这2人竟然有些像，特别是眼睛和眉毛，真是像得不得了。唐之轩心里一惊，难道这孩子是老三亲生的？如果是这样，那可就不能留了。他和老二谁都没有子嗣，如果这小崽子是老三亲生的，那就是国公府的第3代头1号的人。他父亲这么宠爱老三，会不会将来更换世子，把爵位传给老三？不行，他不能坐以待毙，也要想个万全之策才行。这时候注意到沈飞一家的人还真不是只有唐之轩一行人。乔装出宫的太子楚红轩正带着2个弟弟一起，也在包间里等着诗会的比拼。此时比赛的题目已经出来了，来参加的学子都已经开始思索。在这座茶楼下面，中间有一处平台被垫高了一层，中间摆了10张桌椅。那些参加的学子都是在上面答题写诗。第1场就是以梅花为题，比较简单，是入门的选题。来参赛的学子已经上台了。太子哥哥，你看，开始了。太子此时确实没有心思搭理看台的学子，因为他看到了一个小婴儿，一个长得很像皇爷爷的小婴儿。太子的心一下子就提了起来，这个孩子是谁？难道是父皇流落在外的孩子？太子顺着视线看到了唐之灵，看到他的年纪好像也和自己差不多，这人的眉眼之间还是有些像父皇的。他的几个皇叔都在封地啊，不可能会精的。太子的心紧了紧，这人的年纪应该比自己大一点，如果他是父皇的孩子，那就不是长子。这俩人他要查出来，看看他们到底是谁。大哥，怎么了？你在看什么？二皇子比三皇子年长一些，心眼也多，他和太子只差了5岁。再说他娘又是贵妃，和皇后之位也只差了1步，他也不是没心思的。他顺着视线看过去，却什么也没发现。原因无他，此时唐之灵已经抱着小福宝侧过身子，因为小福宝糖水喝多了尿了。小福宝觉得很丢脸，竟然开始哼唧哼唧的哭了，不是哇哇大哭的那一种，是委屈的哭。圆溜溜的眼睛，眼泪像珠子一样滚落，看着非常可怜。沈飞尴尬地挠了挠脑袋，糟了，做得过火了。唐之灵的身上都湿了，也不能继续留在这里了。沈飞，咱们先回家吧。沈飞很心虚，一点反驳的意思都没有，毕竟是他做得过火了。虽然他还没看够，想看看是谁赢了，只是现在也没办法了。好，走吧。唐之灵，你有没有看好的人？你不是还想找幕僚吗？算了，年后再说吧，这也不是那么容易就能碰上的。那也是，咱们走吧。沈飞一家人离开之后，参加了第2场比赛的林雨环有些泄气，他没想到沈飞他们会这么早离开。他把自己和唐之灵做了对比，发现那小子就比他有钱一点，长得俊俏一点罢了，身子骨还没他强壮呢。
他本想在沈飞面前显示一下他要比他身边的男人强，但是没想到他们一家人竟然走得这么早。还有那个小崽子长得未免太好了。看到那个小孩，林宇环不禁想到，如果他和沈飞成了亲，那生的孩子是不是也会如此可爱呢？太子见到沈飞他们离开，急忙来到了护卫身边，低语吩咐了几句，然后一个护卫直接离开，悄悄地跟在唐之灵他们身后。公子，有人在追踪咱们。几个人？只有一个。公子，我去留下他。不用，咱们直接回府，万一是调虎离山呢？咱们先回府再说。好，武阳，咱们先回府。武丹赶着马车欲言又止，他扬起鞭子把马车赶得飞快。马车的速度很快，1刻钟之后就到了国公府。公子，那人离开了，他们应该是想知道你们是谁。武阳，你悄悄地跟上，看看他们是何人。是，公子。武阳，要是有危险就回来，不要拼命，明白吗？谢夫人关心，我知道了。沈飞觉得自己一家的小命都靠这俩人呢，还真不能损失了。沈飞这时候又想起了他需要笼络更多的高手可以保护自己的人，他不能安于现状。哎呀，真是被国公府的好生活给腐蚀了。沈飞躺在大床上开始思索，他又没作妖，为什么有人跟踪他们呢？夫人，福宝少爷闹着要找你。好，嬷嬷，把孩子给我吧。李嬷嬷把孩子放到沈飞的怀里之后，人就退了出去。仔仔，是不是不生妈妈的气啦？小福宝把小脑袋别扭地扭到一边，沈飞觉得好笑，这小子这是想要自己哄他了。沈飞直接从空间里拿出了一个棒棒糖，这是沈飞后来才发现的，在他的抽屉里还放了一袋棒棒糖和几盒巧克力，这都是预防他在做实验的时候低血糖而准备的。小福宝看到沈飞凭空变出来的东西，双眼瞪大。仔仔，这东西老甜了，给你舔一舔吧。小福宝呆愣愣地看着沈飞，还仔细地看了一下他的手。来，尝一尝。小福宝伸出小舌头舔了一下，顿时眼睛就亮了。怎么样，好吃吧？沈飞也不是没有在小福宝面前取过东西，但那时候小福宝还小，而且大多数的时候小福宝都是睡着了的，什么也不知道。沈飞此时并不知道他的好大儿已经有了自己的意识，还把他当作普通的小婴儿一样对待，以为他什么也不懂呢。沈飞想到了小福宝总是尿裤子，再想起来后世的尿不湿，真的好想要啊。沈飞仔细回想起尿不湿需要用的原料和原理，决定进入空间实验室看看那些机器能不能用。于是沈飞再次在小福宝的眼前消失了。小福宝看到沈飞直接消失了，更加惊恐了。不喜欢哭的小福宝罕见的哭了，他挥舞着小手臂，对着空气啊啊的喊了几声。沈飞在实验室里身子就是一顿，崽崽真是天才啊，才6个多月就能喊人了。沈飞急忙现身，突然从空间里出来，出现在小福宝面前。小福宝的眼泪吓得都从眼睛里消失了，他也伸出了小胖手，一把薅住沈飞的衣襟。嘿，仔仔，你会说话了，会喊我的名字了。小福宝还是呆住，双手紧紧地抱住沈飞的脖子。仔仔，再叫一声呗。小福宝的心还惊魂未定，哪有心情再喊人呢？沈飞搂着小福宝的小身子，感觉他有些颤抖，有些自责，看来以后要小心一些。小福宝已经长大了，不能仗着他年纪小就这样突然进空间。不过他很好奇，不是说小孩子3岁之前的记忆都会消失吗？摸摸毛，下不着，摸摸耳，下一会儿。小福宝在沈飞的安抚和轻哄下直接睡着了。沈飞松了一口气，他这么小，睡一觉之后是不是就好了，能忘了？这小子今天怎么需要哄才能睡着啊？我记得平日他自己就能睡觉啊。沈飞把小福宝放在床上，又给他盖了小被子。他想要离开，竟然发现小福宝的小手还拉着沈飞的衣角。他这时候是真的自责了，自己是真的吓到崽崽了。唐之灵见到沈飞没有往日的嬉皮笑脸，也严肃起来。怎么了，沈飞？刚刚发生什么事了？沈飞哪敢告诉唐之灵，支支吾吾的道：没什么，可能是崽崽今日在外面吓到了。
唐之灵看到小福宝的小脸儿，就算在睡梦中，小嘴儿还抽抽噎噎的，也是有些心疼。这明摆着就是哭过了。你呀，少逗一点他吧，咱们儿子已经很好带了。我知道了。看到沈飞这样，唐之灵还有些诧异。公子，武阳回来了。唐之灵，你出去看看吧，有消息了告诉我哈。唐之灵点头之后，就直接走出房间。怎么样，跟踪咱们的人是谁？是在诗会上的客人，一位年轻的公子，也就10多岁的样子。年轻的公子，有无特殊之处？那位公子穿着华贵，应该是大户人家的公子，而且他身边有好几个高手保护着他。唐之灵也有些糊涂，他不觉得自己一家3口有什么特殊的，竟然还会引起别人的注意。公子，属下有一件事情隐瞒了您，还请公子责罚。武丹，你干什么了？公子，昨晚半夜时分，咱们国公府进了黑衣人，他们抱走了福宝少爷。什么？是怎么回事？武丹，你为什么不现身阻止？公子，大哥，当时国公爷也在，而且那些护卫有腰牌。什么腰牌？大内护卫的腰牌。皇宫里的人。公子啊，你说会不会是皇上想要见见小少爷呀？或许吧，不过武丹，这次的事情你要受罚。公子，属下全凭您处置。武丹、武阳，你们是父亲送给我的护卫，如果你们的心是向着父亲的，那就请你们回到父亲身边吧。公子，属下绝对没有二心。公子，属下也没有二心啊。公子，属下和哥哥原来不是唐府的护卫，真的不是唐国公的人。什么？你们和大哥那些护卫，难道不是来自同一个地方？公子，属下曾经被人秘密培养，知道以后是要保护贵人的。属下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被分到唐府，来到你的身边，但是属下的职责就是保护您的安危。公子，属下曾经瞧见那些大内护卫和国公府的护卫交手，属下发现了什么？但说无妨。属下见到他们的招数有些熟悉。你是说你们可能是同一个组织培养出来的？唐之灵想起来了，几年前他们来的时候，唐之轩还要2人来着。他那时候以为是父亲偏心他，才把这俩最优秀的人送到了他身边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武丹，你这次的错误不小，小福宝是我的孩子，他不能有闪失，去领5板子的责罚吧。是，公子。李嬷嬷是2人的母亲，她是来照顾自己的人，那她又是谁的人呢？唐之灵这时候人有些恍惚，又觉得有些可笑，他的心有些受伤，好像自己一直生活在谎言中，就好像是个棋子，是个笑话一样。他浑浑噩噩地生活了18年，到头来他是什么人，从哪里来都不知道。唐之灵在自己房间里待了很久都没有出来。此时皇宫内，母后，我是父皇第一个孩子吗？哦，怎么了？为什么这么问？母后，我今日见到一个小孩，和皇爷爷长得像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什么？那孩子多大？是谁家的？打听清楚了吗？那是个小婴儿，也就几个月大吧。你怀疑那孩子是你父皇的孩子？不，我怀疑他是父皇的孙子。轩儿，你怎么会有如此的猜测？母后，那小婴儿的父亲是个年纪和我差不多大的人，就是唐国公府的3公子。既然你知道他是国公府的孩子，怎么能猜测他是你父皇的孩子？母后，其实3公子仔细看看，和我父皇也有一点像的，特别是眼睛，不注意的时候不会发现，但是认真的比较起来就会发现的。这世上相像的人多了。再说了，唐3公子是唐国公从北地抱回来，他是在北地出生的。你父皇那时候还是太子，都没出过皇宫，他怎么可能是你父皇的儿子？你不要胡思乱想。可是唐3公子的儿子和皇爷爷长得一模一样，这要怎么解释啊？真的很像，活脱脱就是皇爷爷的翻版。不过我也是没想到，皇爷爷小的时候还蛮可爱的嘛。轩儿，你说那小婴儿和唐3公子也是像的？
眼睛和眉毛都很像。长得很像先皇啊。先皇？对啊，先皇。10多年前北地发生战争，先皇曾经去过北地。唐国公府的3公子，难道是先皇的种？母后，你想到了什么？太子，总之你不必担心，你的太子之位谁都撼动不了。你把心放在肚子里，你就是你父皇的第一个孩子。你没有出生，我看谁的肚子敢先冒头。母后，我知道了。我猜测唐3公子是先皇的儿子，也就是你的小叔叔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这怎么不可能？你说他和你父皇像，如果他们是亲兄弟，这就说得通了。可是母后，那他怎么养在了国公府而不是皇宫呢？他出生在北地，接回皇宫是很麻烦的，而且皇太后还不知道这个消息，也或许是他母亲的身份不光彩吧。总之他们不是你的威胁，轩儿可以放宽心。太子在仔细消化这件事，心里已经没有一开始的时候那么焦急了。只要不是父皇的儿子就好，哪怕是他皇爷爷的弟弟，他都不反对。他要保住这个嫡长子的地位，这样他的太子之位才名正言顺。谢谢母后，孩儿知道了。行了，这件事是我的猜测，我有机会去试探一下你父皇。这件事你不要往外传，明白吗？母后，我明白了。沈飞让李嬷嬷看着小福宝，自己也来到了前院。看到唐之灵黑黢黢的书房，一点光亮也没有，就很好奇，这人是去了哪里？唐之灵，你在吗？唐之灵，唐之灵。唐之灵在武丹他们离开之后，就一直在书房内，没有离开。天慢慢的黑了，他也没有让人过来掌灯。沈飞还以为唐之灵不在这里，正打算离开，门就被打开了。沈飞听到动静，转身就看到一个黑影，还吓了一跳。二妹，你这人是怎么了？人吓人是要吓死人的，你知不知道？沈飞看清了来人是唐之灵，就走了进去。怎么不掌灯呢？唐之灵没有回答他，而是走到沈飞身边，把他揽住，抱在怀里。这家伙是不是在吃我豆腐？唐之灵，你怎么了？沈飞，让我抱一会儿。沈飞能感觉出来，唐之灵这是有心事，他不再挣扎，而是回抱住了他。唐之灵是沈飞在这个陌生的朝代，除了小福宝之外最重视的人了。他们是伙伴，现在他像一个受伤的幼崽一样，沈飞有了怜惜的情绪。两人就这么默默地抱了很久，久到沈飞感觉腿都酸了。唐之灵，你怎么了？唐之灵的情绪也已经好了很多。我感觉我就是一枚棋子。为什么这么想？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唐之灵松开沈飞，然后又把门给关上了。沈飞，我的身世可能不简单。咱们回到房间内再说吧。小福宝睡了好久，应该也要醒了。好，咱们回到仔仔身边。哦，对了，沈飞，你以后也不要全信任李嬷嬷。好。夫妻二人回到后院的时候，小福宝已经醒了，而且还哭了起来。小福宝看来真的是被吓到了，竟然都哭了。沈飞不敢接话，他觉得是自己突然消失吓坏了仔仔。哎呀，三公子、三夫人，这福宝少爷醒来后见不到你们，哭了好久了。嬷嬷，小福宝就交给我吧，你们下去休息吧。是，三夫人。三夫人，您之前点的那几样菜，大厨房都说没有。有什么说到吗？我记得从前我点餐，大厨房都会准备的。主院那边传来的吩咐，说是国公夫人病了，全府都不能吃肉菜，都要吃素。这唐夫人还真够有意思的。其他的院子也是如此吗？听说是这样。方姑姑，咱们国公府其他的院子谁有小厨房呀？
咱们府里都是在大厨房准备餐食，不过世子夫人和二少夫人因为要吃补药调理身子，也都有个小炉子，平日里也是能煮点东西的。方姑姑，我以后也要补身子，也在咱们的院子搭建一个小厨房吧。三少夫人，咱们建造小厨房是要经过夫人那边同意的，您是不是要问一下国公夫人？沈飞看了一圈院子里的下人，回道：母亲正生着病呢，怎么好去打搅她？明日直接叫工匠进来搭建就好。方姑姑没有答应，又看了一眼唐之灵，就按照三夫人说的做吧，只是一个小炉子，大哥和二哥的院子里都有，咱们三房就算建造了也不算出格。是三公子。沈飞和唐之灵吃了一餐没有油水的晚饭之后，终于是抱着小福宝一起回屋了。唐之灵，你说什么棋子的？你觉得你是谁的妻子？唐国公。你说你那个假爹，他有什么可利用你的？沈飞不知道，小福宝听到这两人的对话，眼珠子一转，竖着耳朵听着两人的谈话。至于是什么原因我不知道，我只觉得我从小就活在监视中，就好像是一个金丝雀。我以前中毒了，你知道吧？你是怀疑你的毒是唐国公下的？非也，我的毒应该是唐夫人下的，目的也是觉得我的存在会损害到唐之轩的地位。我今天仔细地回想了一下，唐国公看似对我很好，但又不是真的好。他不在乎我是否成才，不在乎我的身体，好像是我只要在府里待着就好。他看似对我很宠爱，可是他不会不知道，他前脚对我好，后脚我就会被嫡母收拾。整个国公府都在父亲监视之下，嫡母在后院的所作所为，父亲又怎么会不知道呢？过去的我真是太天真了，觉得父亲是武将就会很粗心，可是父亲对大哥和二哥的问题上就从来不会。会不会是他觉得你不是他的亲儿子，就没必要培养你？其实如果唐国公想要我活得好一点的话，就不会这么明面上的偏宠我，这样唐夫人和唐之轩也不会把我当成眼中钉肉中刺。唐之灵，既然唐国公不是真心对你，咱们小心提防着就是。还有，咱们或许可以分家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只要分家了，唐之轩的目光就不会放在你的身上。我会去试试他的口风，看看他是否会同意。唐之灵，咱们现在还太弱小了，没有自己的人手，所以一切都要小心行事。唐之灵承认，这就是他现在最大的弊端。过去浪费的光阴都在这一刻体现出来了，他无论是文治还是武功都拿不出手。这么看来，我还真是个弱者，无论是谁都能踩上两脚。我只知道这世上没有钱解决不了的事情，只要咱们有钱了，你就能找到更厉害的人为你效命。咱们当务之急是努力赚钱，你也要想办法升官，到时候咱们分家了，离开了国公府这个漩涡，日子过得还是很不错的。好，那咱们先从国公府里脱离出来，到时候咱俩只是普通的小民，应该就没人把目光放在咱们俩身上了。不过这件事情还是过完年之后再和父亲说吧，距离新年也没几天了。好。两人嘀咕了半天，小福宝也听了老半天，他的小眉头紧紧地皱在一起，最后默默地叹息了一声。这俩人商量了半天，啥结果都没有啊，还真是有点愁啊。小福宝挥了一下自己的小手臂，看到手上胖出来的小坑，还有藕节一样的手臂，他什么时候能长大呀？接下来的日子倒是很平静。沈飞在院子里搭建了一个小厨房，唐夫人也没出来阻止。不知道出于什么样的原因，也是静悄悄的养病。终于在过年前病好了，毕竟她是国公夫人，在新年夜的时候她是要参加宫宴的，不仅唐夫人要去，就是唐老夫人和世子夫人都要去。除夕夜，沈飞一行人正围在铜锅前等着吃火锅，这时候院门却被敲响了。三公子，宫里来人了。唐之灵直接站起身，把院门打开。钟叔，父亲和祖母他们不是已经进宫了吗？三公子，皇上有旨，请您进宫参加宫宴。请我？没有搞错？三公子，老奴怎么敢撒谎？来接您的人已经在府外候着了。
唐之灵看到沈妃焦急的神色，安慰道：没事，我去看看，不必担心。沈妃也知道，在这个皇权的社会，皇上的话就是圣旨。好，你要小心。我走了，你照顾好小福宝。放心。唐之灵直接带着武丹和武阳离开了唐府。唐之灵离开之后，沈妃也没什么心情了，看着精心准备的肉都没有食欲了。三少夫人，不必担心公子，这国公爷他们也都在皇宫里面呢，他们会照看三公子的。沈妃觉得很奇怪，好好的皇上为什么要召见唐之灵呢？还有那日抱走小福宝的人是大内护卫，难道是皇上要见小福宝？沈妃仔细地看了一眼怀里的胖儿子，小福宝被沈妃看得毛毛的，伸出小胖手，双手环胸。沈妃看了几眼，没看出任何问题，一个鼻子两个眼睛，很正常。这时候院门再一次被敲响。三少夫人，太后请您进宫参加宫宴。沈妃带着小福宝小心地跟上宫女，走到了内室。皇太后和皇后此时都在，皇太后坐在上首，皇后坐在下面的椅子上，两人正在交谈。此时宴会还没有开始，因此大禹朝最尊贵的两位女主人都还没有到场。臣妇沈妃拜见太后娘娘，拜见皇后娘娘。沈妃是吧？你这个衣服有些奇怪呀。沈妃进到屋内就觉得这个披风很热，于是就伸手解开带子，把披风解开了，直接露出了小福宝的全貌。哎呦，这小脸蛋儿可真嫩呢！小福宝直接啊啊两声，还把小脑袋往旁边躲。哈哈哈哈！你这小子还真有意思。皇太后也是很感慨，她和先帝的感情也就马马虎虎，要说一点感情都没有，那是不可能，毕竟是少年夫妻。可是要说有多深也没有，毕竟她是皇后，后宫的佳丽那么多，加上她年老色衰，后宫层出不穷的美貌女子又那么多，她也就只有皇后的位分了。小福宝也很乖的，也很少哭，他这么小，你和他说话，他有的能听懂。来，你把孩子放下来，让哀家好好的看看。是，太后娘娘。这怪东西哀家还是第一次见到，还挺有意思的。哎呦，这是个小凳子吧？太后娘娘太聪明了，这个是个腰凳，可以放在这个地方，宝宝是可以坐在这上面的，抱孩子的人省力气，宝宝也更舒服，还安全呢。你这孩子很不错，是个好孩子。看到沈妃这样子直白，知道她是个没心眼的孩子，还带着天真。皇太后对沈妃的印象很好，皇后看到两人有说有笑的样子，心里更觉得沈妃这女人不一般，是个有心计的。母后，看来唐三夫人还是个有巧智的妙人呢。臣妇谢皇后娘娘夸奖。她到底是真傻还是装的？要是装的，这演技是不是高了些？沈妃见到皇后不再说话，就抱着小福宝跟着皇太后来到了坐榻上，把小福宝放在上面。太后娘娘可能不知道，这小子看着小，但是还挺正的，我抱着他一路走进来，还真有点累了。呵呵，那你也坐下来歇一歇。谢谢太后娘娘。皇太后还是很喜欢逗小福宝的，主要是这孩子太会长了，让人看了都想欺负一下。来，仔仔，抱拳道谢。小福宝看了一眼皇太后和皇后，小手一直都没有动。沈妃有些尴尬，她看了一眼皇太后，尴尬的呵呵笑了出来。太后娘娘，这小子可能会是认生，平时在家的时候做的可好了。皇太后看着小福宝就觉得有意思。过去面对先皇的时候，她虽然是皇后，但是整个天下都是皇上的，她也是惧怕皇上的威严，也不敢在先皇面前大小声，暗地里也是没少受气。可是那是皇上，是她的丈夫，她也是敢怒不敢言的。如今见到这么个小娃娃，还有曾经丈夫的影子，让皇太后觉得很好玩。虽然知道这是先皇的孙子，不是她本人，可是长得这么像，也是很想欺负欺负的。来，抱拳。皇太后学着沈妃的动作开始教小福宝。小福宝看到皇太后那张老脸，直接挪动屁股给皇太后一个后脑勺。
这个死小子竟然耍脾气，也不看看是什么场合。沈飞直接把小福宝扭了过来。完蛋玩意儿，怎么还怯场了呢？在家里的时候不是学得很好吗？小福宝对着沈飞翻了一个白眼。这小子还真是个小人精，他刚刚应该是不满意你这个娘亲了。太后娘娘，这小子有的时候会耍脾气，人不大，脾气是不小的，有的时候也不给我这个娘的面子。沈飞实在是太尴尬了，只能呵呵呵的傻笑。皇太后却是觉得这母子俩很有意思，她常年在宫里也是没什么意思，好久没有像今天这么开怀大笑了。沈氏，你的孩子很聪明，前途不可限量，以后要好好的培养啊。谢太后娘娘吉言。仔仔，你看，就是大禹朝最尊贵的女子都在夸赞你呢，你开不开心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沈氏啊，你真的很会说话。我说的就是事实呀。皇太后看沈飞的眼神更加慈爱了，被晾在一边的皇后心里有些不舒服。原本看到小福宝如此聪慧，还有那特殊的样貌，就让皇后心里有了忌惮。如今见到皇太后对沈飞还是如此的褒奖，心里就更不舒服了。按道理算，她和沈飞的关系就相当于是妯娌。他每日都会带着宫妃来给太后请安，也没有见到太后对他露出什么笑脸，更何况是任何夸赞之词了。现在竟然连番夸赞，把他这个儿媳妇放在哪里？还有沈氏说什么大禹朝最尊贵的女人，她可是皇后，整个后宫都在她手里，到底谁才是最尊贵的人？难道还不明显吗？启禀太后娘娘、皇后娘娘，晚宴的时间要到了。皇后，咱们也准备一下，出发吧。太后娘娘，我和仔仔是要跟着一起去吗？可以，你和我们一起来吧。皇后却是有些惊讶，她原本以为皇太后召见沈飞就是为了见见他，在宴席开始之前就会派人把他送出宫的。可是太后竟然答应了，让他跟着出现在宴席上，这太不可思议了。母后，不知皇上那边无碍，沈氏你就跟着一起来吧。谢太后娘娘。今晚是除夕宴，很多大臣和内命夫人都会来参加，他们此时也都到了，只是看到上首的位置，无论是皇后还是太后都没有到，还是很奇怪的。哎，母亲，皇后怎么还没到啊？唐夫人也是很好奇的，往年都是皇后先到，最后是太后出场，可是今年这时间都快到了，两位都没有来，还真是蹊跷。这时候门外传来了太监的通报声：太后娘娘、皇后娘娘驾到。这时候皇太后率先走了进来，皇后紧跟其后。等沈飞带着小福宝进来的时候，唐夫人惊得瞪大了眼睛：老大媳妇，你看那人是不是老三媳妇？世子夫人也是很诧异，沈飞竟然是跟着太后和皇后一起进来的，她也是惊得张大了嘴巴。此时唐夫人他们餐桌的对面就是异姓王北境王府的桌子。姜老王妃在见到沈飞的那一瞬间，身子就僵住了。这个女娃长得很眼熟啊。她旁边的靖王妃也看到了沈飞，主要是沈飞抱孩子的姿势太奇怪，她一下子就想起来了那个追着马车跑喊她是不是萧婉晴的人。这个小姑娘怎么也会来到宫宴？她是谁家的媳妇不成？沈飞进来之后就看到下面乌泱泱的一片人，都是穿着华丽的女人。他看了一眼台上，不知道要去哪里。皇后娘娘坐在东面，正好是正对着沈飞，也看到了他局促的样子，可是他一点帮着解围的意思也没有。沈飞觉得是太后娘娘把他给忘了，于是用嘴发出了噗呲噗呲的声音，还眼巴巴地看着皇太后。哎呦，差点把你这女娃子忘记了。沈氏，你就坐到佳慧公主那一桌吧。谢太后娘娘。沈飞跟着宫女直接往公主那桌走去。佳慧公主正是先皇的小女儿，当今皇上的亲妹妹，今年13岁，和沈飞的年纪相仿。沈飞坐到佳慧公主这一桌，先是友好的对着公主笑了一下。佳慧公主也是很好奇沈飞是什么人，正想和沈飞打听呢，就对上了小福宝的眼睛。
佳慧公主哎呀了一声，然后又快速地捂住了嘴巴。沈飞还以为自己动作太大碰到了佳慧公主。抱歉啊，刚刚碰到你了吧？我带着孩子不太好做。没事。公主你好，我是沈飞。我是楚佳慧。沈飞坐下之后左右看了看，发现这些人都好奇地看着他，他直接回了对方一个笑脸。沈飞靠近佳慧公主，小声地问：那老夫人的诰命服是极品的？那不是诰命服，那是王妃级别的人才能穿的，那是北静王府的老王妃。好吧，那别想了，想了也没用。唐之灵只能升官，又变不了身份。哼，等等，北静王府？沈飞伸长了脖子，仔细往那桌看。北静王府的人来了，那么静王妃是不是也来了？你认识北静王府的人？不认识，但是我想认识北静王妃。沈飞终于看到北静王妃了，有些激动。这是他老妈那张脸啊，就是不知道这人是不是他妈妈。不过沈飞也不会抱太大的希望，毕竟他老妈能一起穿过来的概率也太小了。老王妃看到沈飞直勾勾地看着自己这一桌，对他更好奇了。婉晴，你看那边的孩子，我怎么觉得有点眼熟啊？母亲，我冷眼瞧着那孩子有几分你当年的影子。老王妃终于是想起来了，她就说有些眼熟嘛。不过这孩子是谁？难道也是姚家的女孩不成？老王妃没有往别处想，静王妃却是若有所思。这孩子或许是可以打听看看，也许和他们江家有关系呢。至少长姐生的那个孩子就没看到和江家人有任何相像的地方。终于太后娘娘开始动筷了，也有人吩咐宫宴开始了。沈飞见其他人都开始动筷子，于是也急忙拿起筷子夹了一个造型很好看的食物。吃进去之后发现是萝卜。这东西也不太好吃呀。沈飞这时候也好奇了，平日崽子见到吃的都是喜欢动手的，今日不知道是不习惯还是怕生，竟然没伸手。你带着孩子不方便，我帮你抱着吧。公主，小福宝很认生，不一定愿意。谁知道沈飞刚说完这话，小福宝就扯了扯佳慧公主的衣袖。嘿呦，公主，崽崽喜欢你呢。是吗？我也喜欢他呢。太后坐在上首，看到沈飞竟然和佳慧公主也能相处得很好，还能让对方给他看孩子，也是觉得好笑。他对沈飞越来越喜欢，就喜欢他这种不做作的劲儿。国公府的老夫人也是有了个发现，这个老三媳妇竟然和对面的老亲家有些像。他的女儿唐荣正是北静王的侧妃，她和老王妃也是亲家。不过看到对面的静王妃，唐老夫人又很不满了，都是这个女人，要不然她的女儿可就是正妃了。此时唐之灵也是正襟危坐，她也是没想到大过年的自己就被请到了皇宫里参加宫宴，而且她竟然被分到了宗亲这一桌。她还以为自己被请过来会在唐国公和唐之轩那一桌呢，谁知道竟然坐在宗亲这里。唐之轩在唐之灵进来的时候眼珠子都睁大了。父亲，三弟怎么会过来？唐国公也是不知道皇上做了什么打算，估计是要公开老三的身份了吧。老大注意，这是在宫宴上，有事儿回去再说。唐之轩把想要问出口的话又吞回了肚子里，他还是很不解唐之灵为什么能来，还有他又凭什么能让皇上另眼相看。沈飞在宴席上吃了不少东西，最后吃不下了，才把注意力放在旁边的人身上。佳慧公主和小福宝都目不转睛地看着沈飞。怎么了，公主？没什么，就是看你吃得开心。公主，你们宫里的东西还真好吃呀。佳慧公主已经习惯了，她见沈飞终于是吃完了，才小声地问道：你是我皇帝哥哥的女人吗？当然不是，我成亲了，我丈夫是唐之灵。唐之灵是谁啊？他是唐国公的三儿子。那这孩子呢？他的父亲是谁？当然是唐之灵的孩子呀。沈飞吃饱喝足了，就把崽崽接到自己怀里。小福宝到了皇宫里就很老实，不哭也不闹，像个小大人一样。佳慧公主看着小福宝，心里有了大大的疑问。这孩子一看就是我们皇家的孩子，怎么能是唐府的人呢？
宴席结束之后，太后和皇后就先离开了宴席，剩下的这些内命夫人也是要离开皇宫了。沈妃又麻溜的把小福宝绑好，佳慧公主觉得新奇，还帮了沈妃一把。多谢公主了，改日如果你出宫了，可以到唐府来找我玩。好。仔仔，你是不是也很喜欢姐姐呀？辈分好像不对吧？咱俩差不多大小呢。哎呀，是不对，那就叫姑姑吧，佳慧姑姑。叫姑姑吧，我喜欢这个称呼。公主，我先告辞了，唐府的人要离开了。好。沈妃原本想要往靖王妃那边凑凑的，可是靖王府的人走得很快，沈妃根本追不上，她只能带着李嬷嬷去找国公府的人。此时唐老夫人和唐夫人也跟着宫人往外走，一点等沈妃的意思都没有。母亲，不等三弟妹一起吗？她既然能有办法来，那么也能有办法回去。唐夫人心里有气，她不知道唐国公做了什么，能让皇家这么重视老三。难道她想换世子不成？而且在宴席上，那个女人竟然还能和公主同桌，真是好笑。皇太后是老糊涂了不成？真是尊卑都不分了。那女人坐的位置，凭什么比她这个国公夫人的地位还要高？真是不知所谓。唐老夫人这时候却是有了别的猜测，她也想知道这个孙媳妇和靖王府的那个老太婆是什么关系。既然是唐家的儿媳妇，那就等一等吧。唐夫人没想到一向不管事的婆母这时候会开口。是啊，母亲。沈妃带着孩子都小跑起来了，就是身边的李嬷嬷人都有些喘。多谢祖母、母亲、大嫂等我。这是打谁的脸呢？既然跟上了，就一起走吧。这是宫里，有事儿咱们回去说。唐夫人刚到嘴边的训斥的话就咽了回去。她这个婆母平时是不管事的，整日就是吃斋念佛的，什么事都不管。今日怎么偏心起老三来了？事情不对头。但现在也不是时候，毕竟这里是宫里，还有宫人在呢。到了宫门口的时候，沈妃跟着众人来到了唐家的马车处。唐之玲揉了一下眼睛，那个奇怪造型的女人就是她的媳妇吧？还有那颗小脑袋，正是小福宝。唐之玲快走几步来到沈妃身边。沈妃，你怎么也来了？就是唐国公都很好奇了，老三媳妇竟然也来了。等他看到小福宝的时候，就知道或许是皇后知道了小福宝的存在，想要看一看吧。是皇太后有了旨意让我过来的。唐之玲还有很多疑问，但知道这时候不方便，有事回府再说。于是众人也陆续上了马车。皇城距离唐府也不远，1刻钟之后就到了唐家。唐家的正门都已经打开，下人早早的就等候在这里，等着府中的主子回来。唐之义和二少夫人唐之锦3人站在奴仆之前，早就已经等候在这里了。每年这个时候他们都是要出来迎接的，只不过今年少了3房一家，二少夫人还是很疑惑的，不过她也不会好心的去提醒他们罢了。祖母、父亲、母亲，你们回来了。唐之义急忙上前想要扶着唐老夫人，被唐老夫人躲了过去。老二，一起进去吧，天气怪冷的。唐之义已经习惯了祖母的冷淡，他也不在意。这时候唐夫人就不满了，这老婆子竟然还不领情。等沈妃和唐之玲一起下马车的时候，二少夫人都呆住了。三弟妹，你们这是去了哪里呀？是二嫂呀，我去了趟皇宫去吃席了。看把你能耐的，那可是皇宫呢，你骗鬼呢吧？二嫂，我先不和你说了啊，今晚吃的太多了，我怕吐出来。他是不是在和我炫耀？三弟妹，你们说你们去了哪里？我们参加了宫宴。沈妃和唐之玲2个人往里面走，想要直接回自己的院子。宁亲，你听到了吗？他们说去了宫宴。夫君，老三他们是这么说的。不行，我要去问一问是怎么回事。沈妃终于是回到了院子之后就吐了出来。哎，你是不是吃的太多了？不是，和吃的没关系，我是坐着马车又吹风了才不舒服的。沈妃坚决不承认这么丢脸的事儿是她的原因。怎么样，吐了之后是不是好点了？好多了。小丫鬟把吐出来的污秽端走之后，又有人进来给屋中熏香。三少夫人，喝一点姜汤吧，去寒气。沈妃接了过来，一口就喝了下去。
方姑姑，谢谢你。沈飞和唐之灵刚换了一身衣服，就听到有人在外面禀报：三公子，老夫人请您和三少夫人到永寿堂。永寿堂是祖母的院子吗？既然祖母叫咱们，就去一趟吧。好。沈飞和唐之灵到了永寿堂的时候，这里除了他们三房的人，竟然全都到了。孩儿见过父亲，见过祖母，见过母亲。老三媳妇儿，不必多礼，都是自家人。老三媳妇儿，你是昌安侯府的孩子？唐国公和唐夫人都看了过来，不明白，明明是要问一下他们去皇宫的事，为什么又对沈飞的身世感兴趣了？唐老夫人的年纪和靖王府的老王妃差不多，年轻的时候还一起玩过呢。只不过后来因为子女的亲事上有了分歧，后来来往才少了。但是他清楚老王妃年轻时候的样子，眼前的女孩和那老太婆有6分的相似，这不能不让他怀疑沈飞的身份。沈飞也没想到这老太太会这么问，但是他也没有隐瞒。我不是孙家亲生的孩子，我是被孙家的人给换了。孙家真正的孩子是沈凌香，原来是府里的小丫鬟。不对呀，那个沈凌香是陈氏的外甥女啊。当初她来府里赎人的时候是这样说的。嘿，对呀，沈凌香是府里的丫鬟，那唐夫人应该知道她的底细吧？例如是从谁家买来的？母亲，那沈凌香原来的家庭在哪里？从哪里买来的？您清楚吗？唐夫人看了一眼房妈妈，她立刻会意。三少夫人，这沈凌香的家是长乐村的，她父亲叫沈富贵，母亲叫芸娘，如今也在府里的大厨房做事，大家都叫她芸娘。这时候屋子里的众人看的也是面面相觑，他们顺着沈飞的话也有了猜测，如果是换了孩子，沈飞岂不是下人的孩子？得了，那还不如长安侯府的子孙呢，至少过去还是个贵族。沈飞听到沈凌香的母亲就在唐府的大厨房做事，也来了精神。他不在意众人看他的眼神。房妈妈，那人呢？现在还在吗？我能去见见他吗？这几日芸娘放假了，回家过节了。沈飞好奇，府里的下人也放年假的吗？不过他的老家在长乐村，还真是巧了，和他是一个村子，可以找到他。三少夫人，芸娘和府里签的是活契，不是府里的家生子，因此也是有假期的。谢谢房妈妈。沈飞已经打定主意，过完年就去村子里转悠几圈，找一下沈家人，薅几根头发回来。老三媳妇，你们今天怎么去了皇宫啊？还有，你和太后和皇后都说了什么？老三媳妇儿，你仔细说说。我进宫之后就直接被请到了太后的宫里，就看到了皇太后和皇后两人。皇太后和你都说了什么？有什么特殊的吗？没有什么特殊的，他们呀就看了一下小福宝，我和皇太后讲了一些小笑话，就没了。沈氏，这可是关系到咱们唐府，你最好实话实说。母亲要是不相信，可以下次见到太后的时候仔细问一问她。你，沈氏，你竟敢顶撞我，谁给你的胆子？看来你是想要我请家法了。唐夫人上次装病就被沈飞摆了一道，没有惩罚到这个儿媳妇，现在她竟敢当这么多人的面前给她没脸，她怎么能忍受得了？来人，请家法。母亲，沈飞他并没有顶撞你。好啊，老三，看来你对我这个嫡母也有意见了，也敢和我叫板了。看来你是想和他一起受罚了。还不来人，都干什么呢？下人们还是不敢行动，他们在等唐国公的吩咐。唐夫人轻轻地斜了一眼丈夫，看看他到底会不会帮着老三说话。可是今日的唐国公却没有开口，他在等一个机会。老三一家人实在是太引人注目了，特别还是上面的那一位，有这样的人盯着，他怎么能安心？于是这一次他没有阻止。唐夫人见到唐国公没有阻拦，就勾起嘴角。母亲如果今日请了家法，我明日就会出去说母亲对太后和皇后不敬，对他们不满，蔑视皇家。是，你怎么敢？你可是杀头的大罪。我知道啊，你要是敢动手，我就敢说出去。你也知道我身份低微，名声也不好，我是不怕的。唐夫人捂住胸口，被气得肝疼。
三弟妹，你竟如此粗俗不堪，老三真不该娶你进门。大哥，这是我的妻子，还轮不到你来说教。唐之轩一噎，急忙转头看向唐国公。父亲，你看呀，三弟和三弟妹真是无法无天了。枉费平日里你这么疼宠老三，现在竟叫他们这么目无尊长。老三，今日是你过分了，快和你兄长和弟母道歉。父亲，孩儿不觉得今日有什么错。既然母亲不相信沈氏的话，当然可以去宫里问问。你，唐夫人气结，唐老夫人也是在一旁看热闹。她也是没想到那个小姑女竟然还是个有脾性的。她虽然不知道皇太后对沈氏有什么好奇的，但并不想继续掺和庶子房里的事儿。好了，你们要吵就回去吵吧，我要休息了。母亲，是儿子的不对，这么晚了还在打扰你。母亲，是儿媳莽撞了。你们知道就好。母亲，那我们就带着孩子们离开了。唐老夫人揉着太阳穴挥了挥手，唐国公带着众人一起离开了永寿堂。唐老夫人在众人离开之后叫来了蔡嬷嬷，你去打听一下晋王妃当年生产时候的事，特别是找一下当年的稳婆，看看当年出生的孩子有没有胎记或是特殊之处。是，老夫人。如果那孩子是假的，那么就不是靖王府的嫡女了，那么郡主的头衔就落不到她头上了，就是她的月儿的。又想到了沈妃的年纪，如果是真的，不行，不能让她挡了月儿的路。对了，沈氏的身份也要好好的查一查，尽快报给我。是，老夫人，老奴立即吩咐下去。去吧，让人小心一点，不要惊动那个庶子。是。唐国公率先走在前面，众人跟着唐国公一起离开老夫人的院子。唐国公看了一眼几个儿子，今日晚了，明日你们几人到我书房来，我有事情要宣布。他本想借着今日让老三和老三媳妇自己主动提分家的，谁知道这俩人好像没有这个想法，只知道蛮干，一点实际的作用都起不了。唐国公觉得还是自己决定好了。唐家的4位公子都是面面相觑。好了，都散了吧，时辰也不早了。唐志玲，你猜父亲是想说什么？父亲也许会说分家的事情吧。真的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沈妃很好奇。唐之玲是感觉自从小福宝被偷走之后，府中巡逻的人数明显是变多了，而且武阳还提醒过他，说是有人监视着自己的行动。不过对方也只是监视，没有想出手的意思。武阳偷偷的查过，那人最后找的是唐国公，这说明监视他的人是他的父亲。还有今日唐之玲被请进宫里，皇上还给他安排了那样的位置，唐之玲自己也有了怀疑。哦，对了，沈妃，你今日的坐席被安排到了哪里？我和佳慧公主一桌呢。佳慧公主虽然金尊玉贵的，可是人很好说话，还帮我抱着小福宝来着，待我们很好呢。唐之玲心里有些怀疑，她觉得自己可能是皇室宗亲的孩子，否则今日他们夫妻俩的待遇不会如此高。她真的是一点架子都没有吗？唐之玲有些奇怪，都说佳慧公主是先皇的小女儿，很是得宠，为人虽然不傲慢，但也还是有公主的架子的。今日怎么还会帮着沈妃照看小福宝呢？太奇怪了。他们对仔仔都很好呢。他们？是啊，皇太后和佳慧公主。皇后不是很喜欢我，但是对小福宝也是好奇的。唐之玲的感觉更怪异了。罢了，咱们不要多想了，明日就知道父亲的安排了。第二日，唐家的4兄弟都站在下面。父亲，不知您把我们兄弟几人叫来是有什么事要吩咐？你们也都长大了，我今日有个事情要公布。 4人的目光都齐刷刷地看向唐国公。这家里时常吵闹，也不安生，所以咱们家就提前分了吧。世子唐之轩的眼睛顿时就是一亮，分家好啊，可以把讨厌的老三分出去。唐国公看了一眼几人的神色，老大高兴，老二皱眉，老三面无表情，老四气呼呼的样子。你们有什么想法？父亲，为什么要分家呢？你的身体正当壮年，现在分家还是早了点吧。唐之义是不想分家的，分了家就不是国公府的人了。
现在同僚们高看他一眼，也是有老爹的原因。你们都大了，树大分枝，家里的矛盾就少了。唐之义还想再说什么，就被唐世子给拽住了。老三，你有什么想法？孩儿没有意见，同意分家。既然老三也没有异议，那这个单子你们就看看。父亲，孩儿还没有成亲，分家了我怎么办？四弟，你还没成亲，自然是跟着我和爹娘一起生活。老四，你就不要跟着掺和了，没你啥事。不过你的那份产业也是分出来了，到时候等你成亲了就给你。这下唐之锦满意了。唐之义这时候也回过味儿了，他和他大哥是亲兄弟，自然也可以不离开府里。这么算起来，差不多就相当于仅仅把老三分出去了。唐之灵自从知道自己不是唐国公的孩子之后，对唐府的东西就不执着了，而且他也不想一直被唐国公监视。唐之灵看到他的产业中竟然还有一个宅子，就知道是什么意思了。老三啊，你对这产业的分配有什么看法啊？没有，按照父亲的意思就好。唐之轩不可思议地看向唐之灵，老三这是转性了？他记得这小子从前没少和他抢啊。好，既然你们都没有意见，老二老三，你们选好日子就搬家吧。父亲，你说我也要搬？你和老三都离开，既然分家，就分个彻底。唐之义看到唐国公是来真的，也不敢反驳了。唐之轩这时候也不敢冒头了，他得了大便宜呢。儿啊，你和你大哥要走的路不同，我看你也要到军队里面历练一下子。是，父亲。好了，你们两家就等15之后搬家吧。是，父亲。唐国公看到最好说话的唐之灵，心里也在打鼓。老三为什么这么反常？看来还是不能放松。行了，你们下去吧。唐之灵一人带着属于他的单子和小盒子，直接回到了自己的院子。沈飞见到唐之灵回来，就凑了过来。父亲找你是什么事啊？父亲说了分家的事。院子里的下人身子就是一顿，他们都很害怕，就怕被选中要跟着三少爷离开国公府。要知道，这府里最没有前途的人就属于三少爷了。唐之灵也发现了这些下人的异样，但他也不在乎。这府里的下人他都不想要，包括一直照顾他的心安和平安。咱们进去说。好，唐国公为什么突然要分家了？唐之灵有自己的猜测，但害怕隔墙有耳。这段时日，唐国公防守的很严密。唐之灵对沈飞眨了一下眼睛之后，有些指责的道：还不都是你的原因？你昨日当着这么多人的面顶撞母亲，父亲觉得咱们在府里太过吵闹，才分了家。这怎么能怨我啊？母亲要打我，我怎么能不反抗？反抗？这下好了吧？父亲直接分了家，你满意了吧？那是父亲的决定，总之你不能怪到我的身上。哼！俩人你一言我一语的吵了起来。有的下人早就把沈飞和唐之灵俩人吵架的事传了出去。唐国公听到暗卫如此禀报，点了点头。你先下去吧，继续看着，注意不要让老三发现了。是，国公爷。暗卫下去之后，唐国公松了一口气。这个儿子没有变，还是从前的那个人，只不过是现在他长大了，不敢像过去那样和自己撒泼耍赖了。看来是他想多了。唐夫人的院子里，唐夫人看着唐国公分的财产单子，也是很满意的。唐家财产的70%都在老大这里，剩下的老二和老四的2成也在他们这边，他怎么能不满意？夫人，彩晴有事禀报。让他进来。参见夫人，世子爷，二公子。彩晴，你有什么事要禀报？夫人，三少爷和三夫人吵起来了。哦，彩晴，你仔细说说。彩晴把沈飞和唐之灵吵架的内容都学了一遍。夫人，三公子正在埋怨三夫人呢，怪他顶撞了您。奴婢看三公子是不想分家的，还想留在国公府。这可就由不得老三了。父亲终于是做了一次好事，我还以为老三多清高呢，在父亲的面前装成没事人一样，转过头就去找三弟妹吵架了，还真是出息呀。
好了，彩晴，你先下去吧。是，夫人。沈飞和唐之灵演了一场戏之后，就把李嬷嬷和方姑姑叫了过来。李嬷嬷、方姑姑，咱们过了15之后就要搬走了，你们去盯着看看，府中的下人都去见了谁？是，公子。待二人离开之后，唐之灵关上房门，看着沈飞笑道：你还挺聪明的，知道我是什么意思。那当然，你又没有关门，明显就是想要给下人听的。怎么样，我配合的好不好？非常好。唐之灵，那咱们要搬到哪里去？要不然也可以住在我家。喏，看看，这是我分到的产业，咱们有宅子，不必住到你那边去。那好，我看看你都分了什么东西。沈飞打开盒子，就看到一小摞银票，还有一个宅子和8个铺子的房契，没有田地。银票一共有5000两，算上那个宅子和铺子，价值在1万两左右。外地的铺子不值钱，沈飞是了解的。不过这个铺子的地点不是长安城的，都是外地的。唐之灵，这些铺子都是南方的。父亲还真是良苦用心啊，他是真不想我去北方。唐之灵，你发现了什么吗？目前还没有，不过我总会查清楚的。他不给咱们分，咱们可以自己去买啊，也可以派人去北地自己查。唐之灵听到沈飞这么说，笑了笑，他俩想到一块儿去了。银票和房契你都收好吧。沈飞所有值钱的东西都放到了他的空间实验室里，就是他的嫁妆都被他偷梁换柱收了起来。现在那些箱子里装的都是不值钱的东西。对了，你的嫁妆也都收好了，这几日咱们忙着搬家，别被别人钻了空子。放心，在我这儿永远都丢不了。我要藏起来的东西，除了我，谁也找不到。当真？这么隐秘？那当然，我保证，不管是谁都找不到。于是，在正月16这天，沈飞和唐之灵就搬离了国公府，走的那叫一个干净利索呀。唐国公分家的事情也是和皇上报备过的，重点说了一下沈飞和唐国公分家的事情也是和皇上报备过的，重点说了一下沈飞和唐夫人相处不到一起，沈飞又不好管教云云。唐国公在皇上面前也是诉说了一顿苦楚。皇上面对唐国公谈起唐之灵的时候，多少有点不自在，毕竟他老子做了不地道的事，于是也痛快的应允，同意唐国公把唐之灵分出去。唐国公离开之后，皇帝想到沈飞是个不服管教的人之后，就想起了皇后的话。皇后好像也曾经提过这件事，看来沈氏的规矩也是要学起来了，否则将来或许会给小六惹祸，或许可以给沈氏赐一个教养嬷嬷。沈飞并不知道他家会来一尊大佛，此时他正喜气洋洋地指挥着下人搬家。虽然在国公府里的生活很享受，但那并不是自己的地盘，现在的府里才真正的属于他。沈飞和唐之灵的新院子是个3进的院子，在这寸土寸金的长安城也是非常不错的住所了。他们家也是在东区，这里的邻居也都是官宦人家。沈飞这里喜气洋洋的，唐国公却是看着跪在地上的2个小厮。你们怎么没有跟着老三离开？国公爷，不是小的不肯服侍三公子，是三公子不要小的了。平安，你仔细说说。唐国公还是很诧异唐之灵会做这样的选择。平安可是从小跟着唐之灵一起长大的人，他和新安不一样，新安是后去的，老三不信任他很正常。国公爷，奴才也不知道，可能是三少爷成亲了，有了三少夫人的陪伴，就不再找奴才说话了。现在三少爷出门的时候，直接都是带着武丹和武阳，可能真是小的没用了吧。平安被唐之灵留下，还是很伤心的。他和唐之灵也是有主仆之情的，他自认为没有做过对不起主子的事。三公子的事情，他除了和国公爷说过之外，真是谁也没告诉。国公爷对三公子这么好，真是时常关心三公子了。老三让你离开之前都说了什么啊？也没什么特殊的，他说奴才留在府里比跟着他更有前途。他那么说你就听了，就直接留下了？国公爷，小的哪里做的不对吗？新安在一旁看热闹，同时心里也很解气。活该，谁让这家伙平时还自己抢了他的风头，总往主子身边凑。
现在好了吧？还不是被抛弃了？呵呵，还真是老天有眼啊！新安的幸灾乐祸太过明显，直接被唐国公抓个正着。他一脚就踢了过去，新安直接倒飞出去。国公爷，国公爷饶命！国公爷饶命啊！你们赶快收拾东西，去老三的宅子伺候他。国公爷，要是三公子不同意小的留下呢？那你们也没必要存在了。是国公爷，小的明白。平安扶着一瘸一拐的新安走了出去，两人现在已经忘了他们之间的小摩擦。唐国公此时也在想着唐之灵最近的变化，看来沈妃那个女人对老三的影响还真不小。但想到沈妃就是一个小孤女，也翻不出什么浪花，心里又安定几分。